注意看，一对小情侣正在野外骑行，无意间发现一个天然温泉。面对大自然的馈赠，两人毫不客气地到水池里激情飙车。殊不知食人魔正在背后注视着一切。30秒过后，两人继续上路，结果下一秒男人被一剑穿透，女人被吓坏了，拼命逃跑，不慎闯入食人魔的陷阱，被铁丝网割爆双腿。这就是专门以血腥虐杀为卖点的恐怖电影《致命弯道6：终极审判》。3个嗜血畸形队的每次虐杀都会让你的肾上腺素狂飙，那些无法直视的火辣画面更让人血脉膨胀，也是唯一一部打码打到手软的影片。赶紧艾特上好友一起爆棚！本期植入庞大的家族概念，将修罗战场设定在一座古老的城堡内。1926年，某家族取得胜利后，在这片土地上建立了霍布温泉庄园。可变态的家族为了保持血统纯洁，居然要求族人近亲交配，结果导致家族出现大量的畸形儿。经过上百年的传承，整个家族只剩下丧彪和翠花两兄妹，全力将这里打造成美国第一疗养院，利用豪华庄园吸引了大批客户。可这些无知的老人并不知道，善良的背后竟藏着不可造人的秘密。这个老女人只是调戏了一下丧彪，就被隐藏在黑暗中的食人魔残忍杀害，成了他们今晚的美食。为了将香火延续下去，翠花被导演强行设定为发情体质，无时无刻都散发着雌性荷尔蒙。丧彪这条细狗已经满足不了他，后来从族谱查到，原来还有一位直系亲属一直流落在外。翠花饥渴难耐，赶紧让丧彪联系此人，让他回来继承亿万家产。小帅收到消息后兴奋不已，带好友一起见见世面。翠花看到小鲜肉一把扑了上去，恨不得原地发车，还好被小帅的女友及时制止。进入城堡后，桌上摆着一份美式烤肉，估计是用之前遇害的老女人做的。丧彪没想到会来这么多人，所以只准备了一份。这时小帅开始装逼，真把自己当成了主人。丧彪顺水推舟，直接带他来到武器库，向他介绍了爷爷当时用过的弓箭，并表示他们家族最擅长的就是打猎。作为继承人，他必须学会基本操作。为得到庄园，小帅果断答应下来，居然在充满死寂的森林里发现一只野鹿。这时丧彪表示，狩猎根本不需要追赶猎物，而是利用一些诱饵将猎物引到陷阱，最重要的就是要有耐性。与此同时，食人魔也在利用同样的方法猎杀一名警察，一箭瞄准目标，直击要害。野鹿躺在地上奄奄一息，眼睛里泛着绿光，似乎在向他们求救。小帅不忍心看着他痛苦的死去，一刀结束了他的生命。此时黑妹和男友到镇上采购时，无意间发现大量的寻人启事，其中就包括之前遇害的老女人。小美看到后感到后背发凉，之前洗澡时就听到楼上传来公公公的声音，上楼查看后正好看到丧彪在清理墙上的血迹，感觉小帅此行凶多吉少，立马派维克独自到森林寻找。没想到刚进入森林就看到恐怖的一幕，维克被吓得拔腿就跑，正好和小帅撞了个满怀，两人一同滚下山坡，掉入食人魔的陷阱。小帅不幸被铁丝刺中，发出一阵阵惨叫，直到丧彪出现，两人才成功获救。回到城堡后，翠花开始给小帅疗伤，整个过程弥漫着各种挑逗。眼看着就要得手，小美突然出现，翠花见状只好不甘心的离开。尽管如此，小美并没有生气，反而将小帅骑在当下展示自己的主权。翠花在门外目睹了整个过程，只能用双手结束一切。此时黑妹和男友争吵时，无意间调出她之前偷来的古董，原来从进入城堡那天，她就发现这里遍地是黄金，到处都是价格不菲的古物，而且玻璃柜中还放着许多值钱的东西。为了一夜暴富，两人冰释前嫌，决定将那些小瓷瓶全部带走。这时男友无意间发现一扇暗门，怀疑下面有更值钱的东西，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两人果断进入密室。可这里根本没有宝藏，更像一个举行古老仪式的祭坛，中央还摆着一把造型奇特的椅子。翠花看到旁边的雕像，瞬间豁然开朗，果然人美路子野，到哪儿都是姐。和男友当场做起了活塞运动。这时翠花又突然出现，看着现场直播，偷偷在暗中放心自我。眼看三人就要同时走向巅峰，食人魔突然出现，用雕像把男友打晕，然后抓住黑妹的双腿将其撕裂。就当他们准备彻底除掉男友时，被翠花及时制止，决定将其带回房间发挥最后的余热。结果刚走上高速，又被彪哥强行打断，劝他保留体力用在该用的地方。面对即将失控的食人魔，丧彪决定今天就将小帅带到族人面前，帮他完成繁衍计划，壮大家族。翠花兴奋不已，当下对男人实施了最高刑罚。这天维克正在房间闲逛时，无意间看到兄妹俩正和小帅密谋着什么。夜幕降临，三人手拉手走进那片恐怖森林。为了弄清真相，维克紧随其后。很快三人就到达了目的地。原来在这片森林里还生活着许多族人。看到小帅后，眼神中全都充满了希望。小帅喝下家族的秘制红酒后，丧彪开始对他讲述家族的繁衍历史，主要意思就是整个家族彻底丧失繁衍功能，现在只有他和翠花结合才能拯救族人，继续维持家族的力量。这些年翠花为了保持纯正血统，连丑陋的食人魔都被他磨成了细狗。小帅被这种奉献精神感动，意识也在红酒的作用下彻底崩塌。躲在暗处的维克本想拯救同伴，结果被食人魔抓住当场分尸。小帅和族人一起饮下维克的血后，开始在篝火前激情热舞。翠花终于如愿以偿，在小帅身上策马奔腾。第二天，小帅精疲力尽地回到庄园，整个人都发生了变化。小美看到他满身的抓痕，瞬间感觉头发变成翠绿的草原，念在多年的感情，劝小帅赶紧离开。
可小帅早就被彻底洗脑，更不想放弃如此庞大的遗产。为了查出背后真相，他们决定秘密调查。这时，眼镜男突然闻到一股奇怪的味道，三人寻味来到厨房，发现桑彪正在煎制肉片，身后的桌子上摆满了残肢断臂，而更恐怖的是，冷库还存放着同伴尸体。三人被吓得大惊失色，转身就跑，不料正好和食人魔撞了个满怀。眼镜男为了拖延时间，拿起一旁的哑铃和食人魔展开肉搏。最终一人难敌4手，被3个食人魔固定在床上，将消防水管插入菊花，以极其残忍的方式直接带走。另一边逃出的2人居然还没离开，原因是小美不想放弃背叛自己的小帅，而美帝也不想抛弃姐姐。就这样，2人又杀了回去。美帝躲避食人魔时不慎踩中陷阱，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。很快食人魔就找了过来，美帝当场下线。此时，小美已经来到地下室，翠花一脸贱笑地走到面前，不断嘲讽她是自己的手下败将，把她和小帅发生的事全都说了出来。面对奇耻大辱，小美都快被气炸了，仍然保持打死不开枪的原则，用枪支狠狠打向翠花。大战一触即发，2个女人厮打在一起。开始，翠花占据了上风，想用热水将小美毁容，结果因为话多，被小美反手摁进水池。几秒钟过后，翠花被烫得面目全非，小美抓住机会果断开枪，结果只打中对方的小腿。这时小帅突然出现，对着小美就是破口大骂，然后抱起翠花贴心安慰，让她明白这就是穷屌丝的逆袭之路。尽管如此，小美还不舍放弃，去他妈的，这剧情比狗血剧还要狗血。小帅无论如何都要做翠花的舔狗，小美彻底怒了，准备一枪崩了翠花，不料被突然出现的丧彪当场控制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小帅最后一丝人性被成功唤醒，以亲自除掉小美为由将其救下，然后假装失手让小美逃命，不料还是被身手敏捷的丧彪轻松拦截。这时强大的求生欲使小美彻底爆发，仅用一把钥匙就完成了反杀，将丧彪帅气的脸活生生的捅成了马蜂窝。看到小美又杀死一名族人，小帅突然翻脸，我让你逃跑又没让你杀人，再这样下去，刚到手的家族也得被你给毁了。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，小帅果断召出食人魔兄弟，一声令下将小美直接送走。解决掉所有绊脚石后，小帅终于成了霍布温泉庄园的主人，将这里打造成无人不晓的高级疗养院。许多外来游客都慕名而来，食人魔兄弟也凭借高级烹饪技术正式上岗，用游客更好的服务游客。除此之外，小帅还有更艰巨的任务，为了给家族延续香火，每天都会在食人魔的见证下和翠花磨豆浆，这也许就是他成功的秘诀。人生的失败往往都是在关键时刻少了一份坚持。Don't worry, we'll keep trying and trying. It's not that. What then, sweetie? I'm just happy.